想知道娱乐圈的最新消息吗？想了解明星们的八卦新闻吗？想聆听最新鲜的流行歌曲吗？敬请每日关注娱乐秀秀秀。冷热交替，阴晴不定，这里的夏季每天都能带给你不同的惊喜。今天的你好吗？我在这里问候大家，这里就是 AM 1450美国中文电台，我是主持人肖芳，欢迎收听娱乐秀。娱乐秀下午的5点又在这里，节目开始了，各位准备好了吗？是时候放松一下，娱乐娱乐，来关注今天的最新鲜的娱乐资讯、八卦消息。今天还有一首经典的歌曲以及一首新歌跟各位来分享。首先关注到一对演员夫妻，这是张若昀和唐艺昕两人合体拍摄时尚大片，然后都穿着很夸张的那种礼服，什么非常宽大的衣服，或者是做一些很怎么说呢，只有夫妻在一起可以做的那种姿势，因为有那种默契，然后也不会怎么样避讳，然后比如说两个人嘴巴里都叼了颗樱桃，然后互相在咬啊什么的，鬼马幼时上哦，张力满满。另外，时代少年团的所有成员拍摄了一组冷暖色调的大片，马嘉祺、丁程鑫，还有宋亚轩、刘耀文、张真源、严浩翔、贺峻霖，七个男孩子真是阳光帅气，各有风姿。各位可以去品一品，我觉得他们这种审美的走向有可能就是大家喜欢的那种阳光男孩的样子吧。不过我总的来说一眼看上去好像都差不多，没有什么特色，就是感觉还有7月12号的已经到来的北京时间0点10分，秦海璐这位演员在微博中卡点给刘涛，也是一位演员庆生说，我涛生日快乐，我们一直幸福快乐下去。两人晒出了两人的合照，捧着两大束花，然后在嘴对嘴的亲吻，哎呀，姐妹情谊深啊。沈梦辰则是还在外面玩耍，拍摄了一组街拍照，身穿白裙，美腿纤细，游走在城市的街道旁便利店里，氛围感满满。还有台湾的 Selina 在微博中分享了产前的一些旅客有打卡照，就是之前怀孕的时候能吃能喝能睡能玩，这个时候也特别放松，然后虽然挺着孕肚但是状态很好，然后他也透露说想完成的事情都如愿了，现在期待的心大于紧张的心。我记得我生孩子之前每天好像就在那做准备，什么烫那些宝宝的衣服啊，准备买这买那，然后把家里打扮收拾一下，怎么这里腾出来那里，反正就是挺放松的，然后心里也是慢慢的期待感。再来关注周杰伦，好久没有消息了，这次是运动，是在社交平台发布和好友去打网球的照片。诶，这个网球好像他打的不是很多，一般看到的都是跟哥们儿打篮球，那在照片中周杰伦还有余文乐，另外还有两个搭子，朋友一起搭肩合照，笑容灿烂。不过我想也是，他还跟昆凌喜欢看法网，就是网球赛，应该也会慢慢的喜欢上了这种运动吧。演员杨紫今天在微博中晒出来到了西雅图的现场观看 MLB 全明星赛的照片，照片中的她身穿亮蓝色的棒球服，棒球服的背面是写着她的名字，杨紫 YANGZI， 然后头上扎了两个俏皮的小辫子，眼神中充满了喜悦和期待。 MLB 美职棒大联盟也是在前两天宣布中国的内地女演员杨紫成为 MLB 中国棒球文化的推广大使。
所以这次杨子也亲自现身西雅图的比赛现场，和棒球亲密接触，分享真实的棒球体验感，体验故事，然后唤醒大家对棒球这个运动的热爱。 今天7月11号凌晨10分，周笔畅发文悼念李玟。 头七，他说第七天了，在那边一定要照顾好自己呀，哇好快哦。同时李玟的公司华纳音乐也发文悼念，而另外今天头七他的两位胞姐就是李秋玲和李思玲，去了解一身素服在友人的陪同下来到香港殡仪馆要打点妹妹的一些身后事务。 人去世之后，现世的人也有很多事情要做。而就在台湾这个消息怎么满天飞啊，有一点流言说是费玉清的死讯，有这样的流言，我是第一次刚听到。然后他的姐姐恒树法师就在接受媒体采访时澄清说， 小哥人好好的，前两天才联系姐姐。你看李玟往生了，人家二姐都亲自出来证实。那如果我们家发生这么大的事儿，飞哥和我姐姐恒树法师难道不会出来作证说明白吗？这怎么可能就任由外面的消息这样乱传呢？ 哎呀，我觉得真是造谣的人也真是该死。来看到台湾之前黄子佼的这个事件，之前他承认性骚扰，然后还录视频大爆其他艺人的黑历史，这个波澜余威不断。然后之后呢，他又自残送医，出院返回家里休养之后，好像从此就消失了。<笑> 目前他手头上的工作也都是停止社交账号，也没有再更新。目前已经事隔3个月了，他的助理透露了目前黄子佼的状况，说健康方面没有问题，也说外界不要担心，但是被问到何时会复出呢，你总要出来生活吧，工作吧，则说呢会还要再休养一段时间，等到一个好时机再出面说明或者复出。哎呀，所以有时候人一时口快，就是或者是镜头上来了就说，全道出来之后，你想过吗？之后你要承受的后果或者是后续的一些，你还是要出来面对的呀。 娱乐秀继续来秀 Music Show， 今天我们介绍这位艺人陈奕迅。在刚刚过去的这个周末，他在中国香港跟数百位的歌迷聚会，也是为了让香港歌迷可以提前为他庆祝生日。 据了解，他的生日是7月27号，是因为什么呢？因为下星期他就要前往台北的小巨蛋开7场演唱会，然后再接着转往北美，就是8月底会到北美巡回6站。据了解，好像各位在售票网站上已经可以看到陈奕迅要在三藩市开的那一场的信息了。 据了解，在一次是在巡演，在8月会用1个月的时间，在纽约、洛杉矶、三藩市、芝加哥、温哥华以及多伦多这6个大城市，而且是在万人体育馆举行演唱会。不知道三藩市选择的哪里。据说他会把最大的那个 video wall 带到美家，希望也可以为美家观众带来跟香港原汁原味的那种演出 体验。哎呀，这就太好了，如果喜欢Eason的话不要错过。那原本27号才过生日， 所以就只好因为演出的是巡回演唱会的事情，就只好提前了。据说现场有4款不同的蛋糕，2款都是他最爱的味道，有一个是他最喜欢的网球噗噗蛋糕，我也不知道什么样子，还有一个在镜头里出现的就是他 各种他喜爱的烧味，然后堆砌而成的
中式叉烧油鸡、烧鹅腿、葱油饭、蛋糕，我不能想象这种咸甜搭配在一起哦。创意是真的是有创意啊！伊森是说在现场开心的拿自己的电话，不停的给那个蛋糕拍照，然后吹完蜡烛许愿之后，他第一时间就把里面那个烧鹅腿一个大鸡腿啊鸭腿拿出来，就在那儿吃，在那儿啃。至于生日愿望，他笑着说，讲出来就不灵啦，其实人越大啊，自认为追求的就越少。那当然最希望就是身体健康，还有之后的巡回演出顺顺利利。如果再贪心一点，多要求一点，那就是希望世界可以和平健康，没有战争和疾病。是啊，只有大世界平平安安，我们的小世界才会和和美美。哎呀，最近我还真的在听我以前收录的一些老歌，耳边就响起了这首《你的背包》，还记得吗？陈奕迅最先打动我的这首歌曲，我们今天再一次来聆听吧。Music Show 来自陈奕迅《你的背包》，歌曲过后继续回来秀娱乐。1995年，我们在机场的车站，你借我，而我不想归还。那个背包载满纪念品和患难，还有摩擦留下的图案。你的背包背到现在还没烂，却成为我身体另一半。前进不换，他已熟悉我的汗，他是我肩膀上的指环。背了6年半，我每天陪他上班。你借我，我就为你保管。我的朋友都说他旧得很好看，遗憾是他已与你无关。让我走得好缓慢，总有一天陪着我腐烂。你的背包对我沉重的审判，借了东西为什么不还？走得好缓慢，总有一天陪着我腐烂。你的背包对我沉重的审判，借了东西为什么不还？借了东西为什么？
八卦天天有，娱乐天天秀，圈里的事情道不完，圈外的人们听不够，欢迎收听娱乐秀。欢迎回来，娱乐秀歌曲过后继续秀娱乐。刚才这首歌曲啊，我听的不知道怎么回事，有一种莫名的感动啊。那时候的伊森唱的歌曲那么的朴实简单，但是哎呀，就是很多的心情好像在这首歌曲里面溢于言表。95年的背包我背到现在啊，千金不换，但也是对我的审判，就是借了的东西为什么不还？不还不还就是不还，因为上面有你的味道，有你的记忆。各位身边还有95年的东西吗？或者关于它的味道的东西，那些记忆永远都抹不去吧。欢迎回来娱乐秀，来关注啊，漫威的新片，这是死侍三，据了解正在热拍当中，也曝光了一张全新的剧照。在照片上面，千呼万唤的金刚狼终于现身，他和小贱贱死侍肩并肩走在荒漠的公路上。这个剧照我看上去有点好像有点穿越的感觉。让各位去看一下，两人的制服非常的明显啊，小贱贱是红黑的配色，金刚狼是全身黄色的搭配，然后背景是一望无遗的这个公路，不知道通向哪里。该片是死侍加入 MCU 的首部电影，将是 R 级。不过由于我们都知道美国的编剧罢工，据说这个死侍三的拍摄并不是很顺利，因为影片当中雷诺茨的即兴台词受到了限制，所以他只能按照剧本的设定来拍摄。我想他们的工作流程有可能就是边拍边改边想边说哈，所以现场想出来的有些笑话一些说辞就只能留到下部电影里去使用了。所以这对强烈依赖即兴表演和现场改词的死侍三这部电影来说受到不小的影响。不过目前该片仍然定档是明年的5月3号上映。哎，最近这个赛车题材的影片真的是层出不穷哈，这边又有一部传记片《法拉利》，据说将在今年的圣诞节期间在北美上映。不过在上映之前还会先参与到今年的威尼斯电影节当中举办世界首映式。该片是改编自布罗克耶兹所撰写的《恩佐·法拉利为速度而疯狂》这一本书，讲述的就是法拉利的创始人恩佐·法拉利的生平故事。耶兹历时多年采访了超过100位和法拉利一起工作的人，了解了大量的生活细节和历史事件，包括有早期法拉利和布加迪、玛莎拉蒂、阿尔法罗密欧以及保时捷之间鲜为人知的故事。恩佐·法拉利缔造了庞大的法拉利帝国，也使他成为世界上最具声望的汽车品牌之一。而他本人性情乖张，追求极致速度，他风流倜傥，享受人人羡羡的生活。而他的名字已经成为了速度、地位和财富的象征。该片也是由《导火线》的导演迈克尔·曼筹备了20年所打造的片子。亚当·德莱福、佩内洛普·克鲁兹还有谢琳·伍德雷将出演。目前北美的发行版权最终是由 Neo 拿下了。另外一部就是上次我提到过由约瑟夫·科辛斯基所执导、布拉德·皮特所主演的 F1 赛车题材的电影《顶点》APAC， 目前正在英国伦敦的 F1 大奖赛上面热拍，就是在拍摄和比赛的间隙这样同步进行哦。而皮特也接受了媒体的采访，说比赛非常精彩，能够参与到其中并且在这里拍电影，这是我们的幸运，车队也为我们敞开了大门。
他说我扮演的角色是1990年代的一个赛车手，在一次事故之后销声匿迹，而他的好朋友车队的老板又接纳了他，他准备最后一次赛车，但同时他也遇到了一个年轻的劲敌，一个已经成为了现象级的车手。如果要取胜，那就要冲刺一个我从来没有追求过的速度，当然这样做的风险也是巨大的。就这部电影的整个拍摄过程来说，非常的刺激。所以从皮特的介绍来看，这应该是一部类似于赛车手新老交替的故事的影片。而且片中会出现真实的 F1 赛车，真实的驾驶的感觉，这种实拍镜头的增加也让影片的预算从1.3亿美元飙升到近2亿美元的水平。不过目前还在拍摄当中，还没有定档。娱乐秀最后让我们再将目光返回到中国内地大陆，据猫眼的专业版数据显示，演员朱一龙目前所主演的电影《消失的他》正在热映当中，目前实时的票房已经达到了31.45亿元，当然同时也助力朱一龙所主演的电影累计票房成功突破100亿，所以他也成为了中国影史第四位累计票房破100亿的中国80后男演员。据了解，朱一龙到目前为止一共参演了55部影视作品，包括26部电影、19部电视剧、10部综艺。他主演的电影《穿过寒冬》、《拥抱你》、《1921》、《我和我的祖国》，还有那个《人生大事》，我记得。而最近的这部电影《消失的他》真是赚足了关注度。影片是由陈思诚担任监制和编剧，朱一龙、倪妮和文咏珊主演。该片讲述何飞的妻子李木子在结婚周年的旅行中突然离奇消失，而失踪多年之后，一个陌生女人又突然闯入，坚称她是何飞的妻子，从而扯出了一个惊天大案的故事。今天节目的最后时间，我们就要欣赏这一部电影的片尾歌曲，是由歌手张碧晨来深情演绎，华语黄金创作搭档唐唐来作词，钱磊作曲，也是为这部电影特别定制的歌曲。有人解释说，找寻真相的过程叫做解笼，而通过精心设计让别人死亡的方式叫做造笼。而这部电影《消失的他》本质上讲的就是一个关于笼的故事，鸟笼的笼，笼子的笼，笼中笼，局中局，谜中谜，我们每个人又何尝不在其中呢？好了，听歌说再见吧，下次再见。人心不说灰色，有了如怎么才都看透故事的结果。